1980年代的台湾新电影运动对台湾电影有革命性的影响，文学家小野就特地策划了《光阴的故事》台湾新电影纪录片，以公路电影的形式访问世界各地的导演还有影评，包括电影美学还有台湾精神的认同与追寻等等。这部纪录片入围了今年威尼斯影展威尼斯经典单元，这是继《悲情城市》《爱情万岁》《色戒》还有去年的《郊游》在威尼斯影展获奖之后，台湾的电影有机会再次在威尼斯得奖。监制王耿瑜就说，台湾新电影对于此刻的台湾真是久违了。地震，以震为准，相中感气。向前看，向左转。国片《小臂》的故事呈现出1980年的台湾生活。在1983年金马奖拿下了最佳影片、最佳导演、最佳改编剧本奖，揭开了台湾新电影的序幕。文学家小野为了纪念台湾新电影浪潮，特地策划《光阴的故事》台湾新电影纪录片，走访世界各地，邀请电影人、文化人探讨台湾新电影的影响。本片入围今年威尼斯影展威尼斯经典单元，角逐最佳纪录片。Donc, je te le dis, c'est que moi, ce qui m'intéresse dans les premiers films de Russie Océane et d'Edward Yang, c'est que justement, il n'y a absolument aucun signal d'exotisme. C'est quelque chose qui est de plein pied avec le cinéma moderne. Et je vois un film qui m'aurait autant impressionné s'il avait été fait par un cinéaste italien, espagnol ou français. 这些国外的策展人也好，然后影评人也好，他们其实是透过了一个观看台湾新电影。看到了，尤其是因为台湾新电影它的重点就是在于一种比较写实的一种影像风格，包括了场景调度、角色的关系，那所以他们也是透过这样子的一种影片美学去认识了台湾，他们甚至认识了台湾的地理，认识了台湾的历史，这个过往。台湾新电影运动起源于1980年代，以写实手法记录下台湾人的真实生活。台湾新电影大量采用本土的文学创作，凝聚整体向心力以及对于生活环境的省思。1982年，由导演杨德昌、柯义正、陶德成、张毅共同执导的《光阴的故事》，从童年到成年，解析当时的社会现象，被视为台湾新电影的第一部作品。它完全就是说，很真实的记录的那个时代的外貌面貌。最好的电影对我来说，它必须要包括记录那个时代，还有那个电影对那个时代的回应。新电影运动不仅提高了台湾电影的品质，跻身于国际影展，更打破题材限制，记录下台湾社会的变迁。监制王耿瑜说，直到现在，国外还是持续研究台湾新电影。相较之下，台湾逐渐遗忘这段历史，非常可惜。透过胶卷影片的保存，然后你再回头看那个30年前的那一段，台湾经济正在起飞，每一个人大家都在非常有志气的活着的那个时候，我觉得那个东西很珍贵。那我觉得在此刻的台湾，我觉得是久违了。过了30多年，从全世界的角度再度回首当年的新电影，如同监制王耿瑜说的，久违了。